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傻姐。生蚝在大城市是很奢侈的海鲜，在我们海边10元3斤，是最便宜的贝壳类海鲜之一了。今天我分享个海边人吃生蚝的简单美味做法，原汁原味，营养丰富，学会做给家人吃。首先找个废弃的牙刷或者鞋刷，把生蚝的外壳洗刷干净，然后整齐地放进蒸笼里，不要叠起，生蚝不能煮太久，刚刚开口就要拿出来。因为生蚝的壳厚度不同，所以我们可以分次拿出。大火烧开蒸5分钟，关火后把开口的挑出来，没有开口的继续蒸几分钟，全部开口后拿出来。这样清蒸的生蚝原汁原味又不破坏营养，鲜香美味又好吃，是味道很不错的一道家常美食。喜欢吃生蚝的朋友收藏试做一下吧。今天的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耐心观看和支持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拜拜。